我不近男色便可修得长生，却偏偏穿到了雌少雄多的远古兽氏。他们角色出众又嘴甜如蜜饯，一支求偶舞，那腰扭得跟要断了似的。我终究破了戒，原来阴阳和合方为大道。当我醒来时，入目是极高极阔的岩洞，粗糙的穹顶。这里是何处？看，那就是新来的雌性，听说它从天上掉下来的。它白得像月光花的花瓣，它身上好香，比最甜的浆果还香。当几个高大身影出现在洞口时，我的呼吸急不可察地滞了一瞬。这是超乎我以往任何认知的俊美，他们并非修真界常见的仙风道骨，而是充满了最原始野性的张力。他们看向我的眼神充满了热切以及近乎虔诚的真实。一个金色头发的氏族雄性率先开口：美丽的雌性，你从哪里来？受伤了吗？另一个狐族雄性竟直接当面跳了一支求偶舞。跟我走吧，我的山洞最暖和，能保护你不受任何凶手伤害。第三个气质略显冷峻，他目光牢牢锁在我身上，半晌后只吐出一句：我想做你的受夫。我本是以冰心玉骨著称的无情道剑修，可此刻面对着这几个散发着惊人热力与雄性气息的兽人，生平第一次感到血气有些紊乱，这个世界不对劲。通过烈阳几人的七嘴八舌，我了解到这是一个雌雄比例极度失衡的远古兽氏，雌性稀少而珍贵，是部落繁衍与延续的希望。一个雌性可以同时拥有多位受夫，雄性则以能被雌性选中为莫大荣耀。雌性地位崇高，受到所有雄性的保护和倾慕，而许多雄性终其一生都可能无法获得属于自己的伴侣。而我这个莫名其妙出现在荒野却容貌出众的雌性，无疑成了众雄性眼中的香嬷嬷。其中黑豹族一个叫莫药的最为奔放炽热，我试图用以往足以让同门师弟师妹噤若寒蝉的冰寒眼神逼退他。元婴期修士的威压，即便在此界受到压制，也绝非寻常。然而莫药非但没退，反而上前更近了一步。你好特别，别的雌性没有你这样的气息，冷冰冰的，但里面好像藏着火。跟我走吧，我会是最忠诚的受夫，为你猎取最肥美的猎物，撕碎所有胆敢靠近你的敌人。我一脸无语的屈指一弹，一缕极细的冰寒灵气射出，击打在他脚前的岩石上。莫药吓了一跳，猛地后退，看向我的眼神从惊艳变成了震惊与兴奋。你会巫术，强大的雌性，太好了！我们生下的崽子一定更加强壮聪明。我终于忍无可忍，广袖一挥，一阵狂风平地而起，卷着落叶和尘土，劈头盖脸砸向那个脑子似乎只有繁衍的豹族兽人。莫药被吹得踉跄后退，却没有受伤，只是站在风沙外，眼睛更亮了，大喊着：我叫莫药，我明天再来看你，我会证明我是最强的。而这仅仅是个开始，接下来的几天，我这块临时栖身的巨石附近简直成了兽氏美男博览会。有长着华丽羽毛气质出众的羽族雄性，有身材魁梧皮肤黝黑发亮的雄族勇士，甚至还有用华丽语调邀请我去水下宫殿参观的人鱼族男子。我不予理会，现在最重要的是想办法恢复修为，或者至少找到离开此界的线索。当我来到一处溪边时，无意中看到两个雄性兽人在哭诉，狼族雄性声音带着哭腔：胡毛，你说我到底哪里不如那个孔雀族的骚包？我每天最早出去打猎，挑最嫩的部位留给气主，山洞打扫的最干净。他上次说冷，我特意跑去火山口猎火蜥，皮毛差点被烫熟。可他呢？昨晚摸着那骚包的羽毛，说我烤的肉硬得像石头。哼，行了，慧伟，别好了，你那点算什么？看，这是我成为部落第一勇士时，他亲自给我戴上的，说最喜欢我的勇猛。可现在呢，就因为新来的那个猫族的混蛋跳了一支求偶舞，那屁股扭得像是脱了水的带鱼似的，他就天天盯着他看。昨晚他居然让我去洞外守夜，说怕新来的不适应。我曾经的部落第一勇士，竟然守夜。那我们怎么办？离开部落？可离开部落的单身雄性根本活不下去，别的雌性也不会要我们这种被退回来的。打一架，把那个猫族混蛋和孔雀族骚包都揍趴下。打不过怎么办？
而且他说了，最讨厌我们打架显得粗鲁。胡猛愤愤地一拳砸在旁边树干上，震得落叶簌簌而下。一个细弱文碎的声音从他们身后更茂密的草丛里传来，两人猛地回头望去，却见草丛悉数响动，一个身影慢吞吞地挪了出来。那是一个虫族雄性，一双碧绿的树瞳此刻湿漉漉的，手里还拿着2根打磨光滑的木棍，木棍上缠着颜色各异的毛线。虫族雄性看了看胡梦两人，再低头看看自己手里不成形的毛线团，嘴一扁，眼泪像断了线的珠子一样滚落下来。你们好歹还能见到自己的雌主，我连洞府都进不去了。他嫌我身上凉，说我织的毛一次皮肤，可那是火绒鼠的毛，最暖和了。我挑了好久，一根刺都没有。他是不是要赶我走了？你们知道怎么才能让毛衣更软吗？或者怎么才能让身体变暖一点？除了晒太阳，我都快泡在温泉里了。辉伟和胡猛看着哭得梨花带雨的虫族男子，一时忘了自己的悲伤，面面相觑，脸上同时露出一种原来还有比我更惨的微妙表情。我藏在灌木后，面无表情地看着这出匪夷所思的受试怨夫。再想起这几天那些前赴后继的雄性们，他们种族不同，性格各异，但核心诉求高度统一，那就是求偶，成为我的受夫，跟这些脑子里只有求偶的兽人混在一起。我的道心迟早要崩得连渣都不剩。我试图寻找回修仙界的方法，然而这个世界的气与我熟知的天地灵气截然不同，每一次尝试都让枯竭的经脉隐隐作痛，而周遭那些时刻关注着我的雄兽们则会立刻送来各种他们认为的滋补品，甜得发腻的蜜浆，能量充沛但腥气浓郁的血石，或是缀满不知名鲜艳果实的枝条。他们用笨拙却真诚的方式讨好我，眼神干净而又炽热。烈阳总是第一个凑上来，你今天的眼睛像最亮的星星。幻影一双桃花眼波光流转，指尖总能变出些有趣的小玩意儿，逗我开心。这片暖玉贴着皮肤会舒服些。莫耀会默默放下东西，耳尖微红的退开。冷风最为沉默寡言，但却总是悄然站在我身后侧方，像一个沉默而可靠的影子。还有后来加入的飞羽，他气质清雅，总能御风为我带来悬崖上最美的花。我的拒绝与冷淡，甚至偶尔因烦躁而流露的疏离，都被他们自动理解为外来雌性的不安或身体虚弱，需要更多照顾，进而引来更周全的呵护。我以为七情六欲对于我早已是前尘幻影，可现在却正被这无孔不入的情谊日夜烘烤。他们毫不吝啬展示自己的强壮、忠诚与渴望，他们的眼神如暖阳，气息如烈酒。更让我心神摇曳的是夜晚，受试的夜晚危机四伏，雄兽们坚持轮流守在我洞室入口，或干脆宿在离我不远的外间。起初我极其不习惯，百年清修何曾与异性如此亲近？即便隔着一段距离，那些雄兽身上传来的体温、沉稳的呼吸声，都像细小的钩子，一下下刮擦着我自以为坚不可摧的心房。尤其是有几次夜间却有猛兽或敌对部落的探子靠近，守夜的雄兽瞬间爆发出骇人的战力与野性，利爪撕碎黑暗，动作迅猛如雷霆，却在解决麻烦后第一时间确认我的安好，眼神迅速从狂暴切换成担忧与温柔。那种被强大力量全心全意守护的感觉，是我独行100年从未体会过的。慢慢的，我的道心出现了第一道裂隙，我开始会因烈阳灿烂的笑容而微微恍神，会期待莫妖默默放置的小物件，会习惯冷风沉默的陪伴，会被幻影的小把戏逗得唇角微扬，也会为飞羽带来的带着高空清冽气息的花束而心头一软。我告诉自己，这只是权宜之计，是身处陌生险境的暂时依存。可每当夜幕降临，一种酥麻的安心感便会悄然滋生，侵蚀着无情到最后的冰刻。真正让我防线溃堤的，是一个雷雨交加的夜，狂风卷着暴雨砸向岩壁，电蛇狂舞，雷声震得山洞嗡嗡作响。这个世界狂暴的自然之力远胜我曾经的修真界。一道仿佛要劈开山岳的巨雷在近处炸响的瞬间，洞室剧烈摇晃，碎石簌簌落下。我这具尚未适应此界天地之威的身体本能的一颤。几乎在同一时刻，5道身影不分先后地急掠至我身旁，烈阳和冷风一左一右挡在我身前，莫耀拦在我侧后方，目光如电扫视可能落石的区域。幻影和飞羽则迅速检查我周身是否被碎石溅到。又一记炸雷，洞顶一块松动的岩石终于脱落，直直砸向我的位置。莫耀低吼一声，兽化的利爪闪电般挥出，
将石块击得粉碎，碎屑纷飞。他却用宽阔的背脊将我护得严严实实。尘埃落定，雷声渐远，洞内只有粗重的呼吸声和外面哗啦的雨声。雾双眼睛齐刷刷看向我，里面的惊悸以及确认我无视后涌起的浓烈庆幸与守护欲，几乎要化为实质。这一刻，我清晰地听到自己心里那层坚守了100年、名为无情的坚冰发出了清脆的碎裂声。什么大道飞升，什么绝情绝欲，在这样炽热纯粹的情谊面前，似乎都变得遥远而苍白。我轻轻叹了口气，声音在这寂静的洞里显得格外清晰。我没事，谢谢你们。接下来的日子，一切似乎都顺理成章。我开始回应他们的好意，默许了烈阳光明正大地牵着我的手，带领我在部落附近散步，接受了莫药为我打磨的更锋利的骨针和更柔软的皮料，习惯了冷风总在我抬眼就能看到的地方，会主动询问幻影又发现了什么新奇的东西，也会对飞羽讲述的云端见闻露出真实的笑容。夜晚，守夜的位置逐渐从外间挪到了内室，我发现自己开始贪恋这种温暖，这种被浓浓爱意包裹的感觉。新房寄去，情潮便如春水破冰汹涌而来。我接受了他们的求爱仪式，我几乎要忘记自己曾是个修士，曾追求那虚无缥缈的无情大道。直到某个夜晚，这是我与兽夫们结成伴侣关系后最为旖旎沉醉的一夜。也就在此刻，一股灼热的气流自我早已沉寂枯竭的丹田最深处猛地窜起，那原本阴道心崩溃的道基，此刻竟缓缓弥合着裂纹。更令人骇然的是，道基表面原本刻画无情道法则符文的地方，正有一点一点的金光渗出凝聚，金光流转，逐渐勾勒，清晰无比地浮现在道基之上。阴阳和合，方为大道。我如遭雷击，彻底僵住。我断情绝育100年苦修，可如今这8字真言仿佛将我过往信奉的一切彻底颠覆。我缓缓抬眸，目光掠过身旁眼中盛满爱意的5个绝色兽夫，他们的气息和丹田涌起的灼热气流似乎与道基上的8字真言隐隐共鸣。烈阳察觉到我的异样，他温热的手掌附上我的额头。无双，怎么了？不舒服吗？莫药几人同样眼含担忧地看了过来，我将脸往冷风颈窝埋了埋。没事，只是有点累了。闻言，烈阳立刻自责了起来。是我不好，不该闹你太久。冷风将我搂得更紧。睡吧，我们守着你。莫药起身，去将洞口的兽皮帘子掖得更严实，隔绝了深夜的凉风。幻影轻哼起一首调子柔缓的不知名的小曲，飞羽的羽翼微微展开，形成一个更温暖的半包围空间。接下来的日子，我真正融入了这个雌性为尊的兽食生活。部落里的其他雄兽们在最初的羡慕与些许不甘后，也逐渐接受了事实。毕竟我能令那5位心高气傲的雄性如此和睦共处，且对我死心塌地，本身就证明了我的不凡。我在部落中的地位愈发超然，甚至偶尔会有其他雌性带着好奇或讨教的心思来与我说话。清晨，烈阳总是起得最早的那个，他会猎来最新鲜的猎物，亲自处理好，烤得外焦里嫩，配上他找到的最甜的野果或蜜浆，眼巴巴地等我品尝第一个。他的爱意像正午的阳光，炽热直接，毫不掩饰。莫药则负责我日常的整洁与舒适，他会用最细腻的兽皮蘸着清晨采集的温水为我擦拭脸颊和手指。冷风像是我的影子，也是我最坚固的盾。我走到哪里，他的目光就跟到哪里，可以随时应对危险的距离。幻影总能给我带来惊喜，一朵会在月光下变化颜色的小花，一颗藏着会发光的虫卵的琥珀，一段用幻术编织的只有我们2人能看到的关于星空或海洋的迷你奇景。飞羽会抱着我飞越丛林，俯瞰大地，在云层穿梭，或是仅仅为了看一场壮丽的日出或日落。夜晚则是我们最亲密的时光。我逐渐发现，每一次亲密无间的交融，丹田那股灼热的气流便会活跃几分，运转的速度也会微微加快。这证实了那8字真言并非虚幻。我的气色一日好过一日，肌肤焕发出一种由内而外的光彩莹润。兽夫们常常看着我看得目不转睛，然后傻笑着说出最直白的赞美：无双，你越来越好看了。直到一个傍晚，部落边缘传来市井的兽吼和嘈杂声，整个部落瞬间进入警戒状态。雄兽们冲向聚集地边缘，雌性和幼崽被迅速护送到更安全的中心地带。烈阳低吼一声，周身肌肉奔张，指甲变得尖锐，眼瞳彻底化为兽性的树瞳。莫药口中呼出白气，指尖凝结出冰霜，冷风悄无声息地引入阴影，气息彻底消失。幻影指尖萦绕起惑人的光晕，
飞羽展开巨大的羽翼，腾空而起，锐利的目光扫视下方。跟紧莫药去中心洞室。烈阳匆匆对我喊了一句，便如一道金色闪电般冲了出去。莫瑶一把拉住我的手，不由分说带着我往部落中心跑。冷风的影子在不远处的房舍间一闪而逝，清除可能潜伏的威胁。然而就在我们即将踏入中心区域的前一刻，侧面废弃的石屋里猛地窜出3道黑影，那是3头眼睛冒着贪婪绿光的猎狗兽人，专门挑这种混乱时刻，意图劫掠落单的雌性。他们直扑向我而来，莫药反应极快，瞬间迎了上去。冰霜之刃划出森寒的弧线，但3头猎狗配合默契，一头悍不畏死地缠住它，另外2头则从侧翼包抄，利爪直直朝我刺来。腥臭的气息近在咫尺，死亡的阴影骤然降临，体内那股一直温顺流淌的灼热气流，在这一刻仿佛被彻底点燃，一股强大的力量不受控制地透体而出，以我为中心猛地扩散开来。那2头扑到近前的猎狗兽人，他们狰狞的表情瞬间凝固，然后像被无形的重锤击中，瞬间灰飞烟灭。缠住莫药的那一头也被余波扫到，莫药抓住机会，一记冰刃刺穿要害。这一切发生得太快，从袭击到结束不过几个呼吸。莫药猛地回头，震惊地看着我，我站在原地，眼眸深处似乎有极淡的金芒一闪而逝。烈阳几人也先后赶到，确定我安然无恙后，都是又惊又喜，不过是更深的后怕与疑惑。无双，烈阳上下打量我，想碰又不敢碰。我看向5个兽夫，我对着他们露出一个安抚的微笑。我没事。部落遇袭的骚乱很快平息，众人对我的打量和议论声也渐渐多了起来，因为我展现出的能力显然超出了他们的认知范畴。我知道有些东西瞒不住了。当夜的洞室内，跳跃的火光映照着5张神色各异却都写满担忧与询问的脸。烈阳最先沉不住气，他抓着我的手上下仔细检查。无双，你真的没事？刚才那是怎么回事？我感觉到一股很怪的力量。莫药眉头紧锁，那不是兽人的力量，至少不是我们所知的任何一种。冷风依旧沉默，但目光如炬，落在我身上，带着探究的力度，幻影之间无意识地绕着一缕微光。亲爱的，你身上到底还藏着多少秘密？那一下可真是惊人又美丽。飞羽收拢了羽翼，清雅的面容上是罕见的严肃。无论那是什么，我们都与你一起面对。我看着他们缓缓吐出一口2氧化碳。我并非此界之人。我声音平静，却抛下了一颗重磅炸弹。看着无双骤然睁大的眼睛，我继续道：我来自一个很遥远的地方，那里有不同的法则。我曾修炼一种特殊的力量，但来到这里后，那力量沉积了，我也变得虚弱。烈阳急切地问：刚才？我的语气真诚而笃定：是你们的爱唤醒了我体内沉寂的力量。闻言5人的神色立刻发生了变化，烈阳的眼睛唰地亮了，胸膛不自觉地挺起，兴奋道：是因为我们保护你，所以你的力量回来了。太好了，我就说我们一定能保护好无双。莫药紧绷的下颌线条柔和下来，眼中闪过一丝了然与欣慰。冷风沉默地点了点头，幻影和飞羽眨眨眼，忽地笑了。原来如此，看来我们对无双的爱可真是美妙呢。虽然疑虑并未完全消除，但对于兽夫们而言，这个解释足够了，甚至让他们感到一种莫大的满足与荣耀。他们的雌性不仅美丽珍贵，还拥有因他们的爱而苏醒的独特力量，这简直是兽神赐予的最完美的结合。自此，我不再刻意隐藏那日益增长的力量，我开始有选择地展现一些特性，比如更快的速度、更强的感知，偶尔能在掌心凝聚一团充满生机的光晕，用于安抚受惊的幼崽或加速伤口的愈合。部落里的兽人们对我越发崇拜，5位兽夫则成了所有雄性羡慕的对象。日复一日，我体内的浊流随着与兽夫们身心交融的日益加深，又是一个星辉璀璨的夜。洞室内弥漫着情动后特有的甜腻与安宁。朦胧间，我倏地睁开眼，我感受到了一股召唤。我身畔的5位兽夫似乎也感应到了什么。今夜星辰格外明亮，排列成一种奇异、充满韵律的阵列。烈阳皱起眉：怎么回事？心里忽然有点慌，又有点说不出的感觉。莫药握紧了我的手。天象有异。冷风全身肌肉紧绷，进入了警戒状态。幻影指尖的光芒不受控制的亮起又熄灭，她美丽的脸上头一次失去了从容。有什么东西
再靠近。飞羽的羽翼不受控制地展开，灵羽微微抖动，随时面对突发状况。而我心中却早已了然，是时候了。我依次看过兽夫们，眼中满是不舍与决绝。我唤着他们的名字，每一个字都像烙印在心头。我的力量已至瓶颈，这个世界已无法容纳我接下来要走的路。闻言，五人脸色骤变。什么意思？无双，你要去哪里？是要回到你来的地方吗？我要猛地向前一步，却被一股无形的气墙温和地阻住。他黑沉的眼眸死死盯着我，里面是全然的抗拒与即将失去的恐慌。幻影脸上的笑容消失了，只剩下苍白。你要离开我们？飞羽的羽翼颓然垂落，声音发颤。能不走吗？我心头酸涩，却缓缓摇头，随后看向天空，抛出了一个惊世骇俗的念头。此界法则，雌雄相伴，生死相依。我若飞升，法则之上，可能容我携夫同行。话音一落，天地骤然一静，随即那股来自苍穹之外的注视陡然变得强烈，漫天星辰的光芒似乎都汇聚在一起，随即投下一道朦胧的光柱，恰好将我笼罩其中。光柱中隐隐有玄奥的纹路流转，我福至心灵，立刻运转全身和合之气。与此同时，我与五位兽夫之间那早已深入灵魂骨髓的牵绊，在这飞升法则的激荡下，化作了实质般的金色丝线，肉眼可见地将我们6人连接在一起。烈阳5人被这突如其来的变故惊呆了，他们感受到一股无法抗拒的温暖而宏大的力量，通过那些金色丝线涌入体内，洗涤着他们的血脉灵魂。眼前爱人的身影在星光中变得朦胧神圣，而他们自己仿佛也挣脱了某种无形的束缚紧。我在光柱中伸出手，声音仿佛从9天传来：抓住我，我的道需要你们，与我一同去看看更高处的风景，可好？没有犹豫，烈阳第一个大吼一声，碧绿眼眸中燃烧着决绝与无限的爱恋。你去哪，我去哪。莫耀紧随其后，握住我另一只手，生死相随。冷风以最坚定的姿态将手掌附上我的手臂。幻影低笑一声，指尖的金色丝线骤然明亮，他整个人瞬时融入那连结的光网中。这么有趣的事，怎能少了我？飞羽轻笑一声，羽翼舒展，目光清澈而坚定，笔翼方可齐飞。6道身影在越发炽盛，仿佛要贯穿天地的星光柱中紧紧相拥，被那金色的牵绊牢牢连结。我最后看了一眼这个生活了不算长，却刻骨铭心的兽氏，紧接着星光骤然大盛，将一切淹没。部落的兽人们在震惊与茫然中，朝着星光最后消失的方向久久跪伏。一个传说自此在兽世流传开来，那位受兽神眷顾，拥有5位绝世兽夫的无双大人，并非凡人。他在最深爱的伴侣们陪伴下回归了神国，而他的道和爱永远庇佑着这片他曾驻足的土地。